好，今天天气还不错哈，然后我们来到了美丽的温溪，我们要处理身后这棵倒的树子。这棵树呢也非常 lucky 哈，对房屋没有造成什么明显的伤害，所以我们需要把它的头部先切掉啊，逐渐把它的分量减轻，叫化整为零。对，树砸了要砸到房子呢，叫1次伤害。处理的妥当呢，就把2次伤害减到最小。好的，话不多说 ，Action！ 这个就一半是自然灾害了，一半是本身这个树就死了。根发霉了 ，hold 不住了。
看着清理哈。对。老吕啊，小心啊！你把身后切掉，你把后面切掉，这样好跑，它会往你那边滚的。对，把你的逃生路线弄好，给他一个那个小锯，151给他一个。对，把逃生路线切好。GoPro 停止拍摄。好，小心！还有摄像。哈哈哈。摄像了，射了，摄像，射了。好。